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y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关注我的频道，好用福利从不停。首先给大家报告一个好消息，WAP 加在内地已经部分地区可以正常使用了，只是说连接上的这个时间有时候会比较长。那么大家尝试使用它的时候呢，连接的时候要有耐心。那么今天再给大家奉上一款高速的、非常好用的 VPN。它的速度随随便便可以去到十几万开，并且可以秒开奈飞、ChatGPT 都不是话下。那么它的节点也非常多，对于有固定节点使用需求的小伙伴呢，也是完全可以满足你的需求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首先来到它的主页，那么这个网址我也会分享给大家。它的名字叫飞天猪，啊，这个就是它的图标。那么要使用的话呢，首先这边需要注册一个账号，点击注册。那这一边这个用邮箱注册都是可以的啊，这边也是同样的，支持我们常用的非常多的一个邮箱格式。我自己呢是用 QQ 邮箱注册的啊，都不是问题。那在这边呢我就不演示了啊，输入邮箱密码。再次输入密码，注册就可以了。登进了以后呢，就是这个界面啊，左边呢是它的一个菜单啊，这边是仪表盘、使用文档等等。那这个仪表盘里面的话呢，这边有一个啊我的订阅啊，这一边呢它是有一个订阅的一个套餐流量，什么时候到期等等。我们先来演示一下它是如何使用啊，在这个一键订阅这个地方呢，我们直接点一下。它支持这个 Hi-Fi、Clash，包括 VTorrent，然后包括这个小猫咪都是可以的啊。那么它也是全平台可以使用。那我今天呢用 VTorrent 来做一个演示，我们这边直接复制订阅链接啊，二维码也可以，随便你。我们点击一下啊，复制成功。我们打开 VTorrent，这边点这个加号，创建一个。新的分组，这一边呢，给它命个名字，今天是6月15号，就叫0615。然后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直接粘贴上它的一个链接。OK，这边我们点确定，新增以后，我们点这个0615这个地方，然后点订阅分组，这边呢更新全部订阅，不通过代理，因为我现在没有开代理啊。那么这个飞天猪的网址打开的话呢，也是不需要代理的。点击以后，下面这个地方呢开始获取订阅内容。稍等一下，好的，更新订阅结束的时候呢，这边就出来了很多节点啊，大家看到这边有各个地区的啊，这边都有啊。好的，那我们随便点一个啊，我们给它全选一下，点这个地方呢测试一下它的延迟跟速度。这边延迟已经出来了啊，基本上都在几百毫秒之内的，甚至有一个是8毫秒的，那这个速度是非常非常的快。那这边有一个12的、53的，那这个速度非常的了不起啊。好的，我们随便尝试一个啊，打比方我们选这一个吧，点击右键设为活动服务器，我们点一下，点一下以后呢。这一边是真延迟是989毫秒啊，没关系，我们这边给它打开一下，自动配置代理。开完了以后呢，我们打开浏览器，然后我们打开这个 YouTube。进来以后，我们都说一下试开，这边给它过滤一下。好的，我们随便打开一个视频看一下，我们跳过这个广告，这边正常开始播放，我们。现在的像素是1440啊，我们直接干，给它弄到4K (2160)，看看它的速度怎么样。好的，现在4K 正常播放，我们看看它的速度啊，现在直接是10万，直接是10万、9万的一个速度。我们给它快进一下啊，快进是秒开啊，秒开，现在是8万7的速度，再快进一下啊，基本上也是秒开。现在稳定在8万多的一个速度，现在是4万9的一个速度。
我们尝试给它换个节点看一下啊，我们随便换一个，我们再给它快进一下，现在是45000，我们再给它快进一下，稳定在40000左右。好的，我们来尝试一下，看看奈飞怎么样啊？我们点击一下，啊，这个奈飞基本上也是秒开啊，秒开，打开奈飞是没问题的啊。ChatGPT 呢，肯定也是没问题的，我这边就不演示了。好的，我们回到这个主页这边来啊，我们来看一下教程。它的使用教程呢，这一边啊，就是各个平台都可以用啊，Linux 这个安卓、Windows、iOS、包括 macOS 都是可以用的。那么这边支持的什么呢？Flash 包括这个小火箭啊，VTrain、Flash Vega 都是可以的，都是可以的。那打比方，我们现在这个用这个 Windows 客户端的 VTrain 来点开看一下啊，这边呢它有 VTrain 下载的一个地址，下载完以后呢，这边进行一个解压，那解压完以后啊，双击运行它，运行以后呢就进行一个安装。那安装完以后呢，直接这个 VTrain 双击运行就可以了。那运行完以后，我们就回到这个首页啊。刚刚我们演示过了，这边有个一键订阅啊。订阅完以后，这边有一个什么复制订阅链接，扫描二维码导入 HiDeFi，然后这边是导入 Clash 等等都是可以的。那你要想导入 VTrain 或者导入这个小火箭 Clash 等等，都是可以复制链接的，或者这个扫描二维码都是可以的。导入进来以后呢，啊，这边就是直接的这个从剪贴板导入也是可以的啊，方法多种多样。然后不通过代理更新，更新完以后，那它的节点就出来了啊，节点就出来了。那这个节点的话，想用哪一个就用哪一个啊，这个使用方法我就在这里我就不讲了啊。这是针对 Windows 的，那其他的其实都是一样的啊。假设小伙伴搞不懂，就可以在这边进行一个了解。那要想下载相应的这个，像 Clash 啊，像这个HiDeFi 呀，像这个小火箭啊等等，这边也是都有提供这个下载地址的，非常的方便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节点状态，前面也是那香港、台湾，OK，新加坡、日本。美国等等啊，每一个国家或者地区的话呢，都有很多的一个节点啊。美国的节点都有10个啊，日本的也有10个，完全可以满足各位小伙伴的一个需求。那么我们来看看它的一个套餐情况，这边每个套餐呢，它的一个价格跟速度都是不一样的。像这个最便宜的，就是每年的只有69.9块，当然的话呢，每个月只有70G 的流量啊。那它的权益呢，就是解锁这些东西啊，都是没问题的，高峰不限速。那这一个呢，每个月流量越大，它的这一个相应的需要的费用也不同的啊。那么它的支付方式呢，也是非常的简单啊。它有3种付款方式，第一种是 USDT，第二种呢是微信，第三种是支付宝，非常符合我们内地用户的一个支付。好的，我们再来这个地方啊，看一下它的一个播放情况。我们继续播放一下，再给它快进一下。好的，这边速度呢也是稳定在40000多啊，40000多。这个目前来讲是晚高峰，现在去到16万，16万的一个速度，非常的惊艳。我们再给它快进一下，现在是98000啊。刚刚的话呢，去到15万、16万，那我们看4开呀、8开都没问题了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介绍到这里。我们介绍了这个飞天猪的一个使用方法，喜欢的小伙伴呢可以入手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